原来坐拥百亿资产的豪门少爷才是真正的纯爱战士。吴谦与男友施伯雄是顶级富三代，他的爷爷施子清是中国香港著名企业家，担任恒通资源集团有限公司董事局主席，他的父亲施荣仪是家族长子，现在担任恒通集团担任副董事长兼总裁，同时还是上海晋江商会的副会长。不管是人脉还是资源都攥在手里，施伯雄在父母的教育也非常有能力，在房地产行业早已闯出一片天。但就是如此优秀的施伯雄足足等了吴谦宇五年，在2018年的时候两人就被传出绯闻，但是吴谦宇直接发文澄清恋情，就这样两人偷偷谈了五年的恋爱，直到2022年吴谦宇发布的一条视频中才闪过施伯雄的脸。虽然只有短短几秒的镜头，但施伯雄高兴的像个孩子一样，还专门跑到视频下面评论。吴谦宇的经纪人看到后也是第一时间祝福施伯雄终于等到了名分，在这段感情中施伯雄才是恋爱脑的一方，两人吵架被拉黑的永远都是他，道歉也是他，把他整个人删掉了，那天就不会找他。那怎么加回来呢？是你加他还是他加你啊？他就会不断的发送那个你好友邀请，然后好友邀请里面可以发信息的，对对对，他就会好友邀请、别生气了，对，别生气，就一直发那个邀请里面的。甚至两人刚在一起不久的时候，施伯雄就提前立好了遗嘱，受益方正是吴谦宇。几年前我已经也写了一个遗嘱，当时已经决定要跟就谦宇在一起，虽然我东西也不是很多啊，但是就如果真的是离开了，都基本上是这样给他的。不是我说，你们豪门富二代都是纯爱战士吗？当初何猷君为了追到奚梦瑶直接退出了最强大脑，参加了一档恋综，因为奚梦瑶比何猷君大6岁，所以在第一次约会时小金土豆专门穿了西装展示自己的成熟模样，为了让奚梦瑶永远记住自己送的花，他直接从二楼跳到了小明的面前。有毛病啊！这给你的，从现在开始有任何人送花给小金都不会比我的苦。何猷君对奚梦瑶的爱比他的豪门身份更拿得出手。赌王有一条家规是不许家族成员做极限运动，在奚梦瑶走秀后摔倒后的第四天，心情跌入谷底的时候，何猷君为了鼓励奚梦瑶在节目中为他蹦极，他喊着他名字跳下去的那一刻，所有偶像剧都弱爆了。我只想他知道说了他的意思一定是一个人自己知道。 OK No, you can't do that. No. 小明 One, Go, 表哥结婚后，何猷君一直坚持每个月给老婆送礼物，在吃饭的时候专门试探奚梦瑶喜不喜欢手工制作的盘子，在得到肯定后，何猷君每天找各种理由出去学做瓜子盆。每月都要送你礼物了吗？你不是很喜欢啃瓜子吗？瓜子盆吗？是呀，你买的吧？我做的。奚梦瑶面对老公找的礼物也是无条件相信。宝贝，我要去小卖部。小卖部干嘛？买零食。宝贝，我溜达一会儿就回来了。宝贝，他们跟我说要我去配合做一个职务。宝贝，我想去小卖部。宝贝，我要去买零食。而他因为老婆喜欢吃瓜子，就亲手学习为他做瓜子盘的这句话，真的狠狠戳中我。做瓜子可以，他喜欢啃瓜子。一个毫不保留的去爱你，一个毫不犹豫的信任你，真的会被这样的爱情感动到。